钥匙。哦，开始捡装备了吗？什么鬼东西？哦，哦，可以把它背起来。这也太重了吧！好真实啊！背了东西之后，猫都不会走路了，是吧？会不走路了，走不会路了。真的笑死！背着不舒服，没事，你会习惯的。哦，我现在竟然有物品来了，居然！很简单，如果你对什么感到好奇，可以给我看看，或让其他人看看。如果我们碰到别人的话。对了，现在我们是可以开始收集了，是吗？哎，等一下，亮了，为什么亮了？哎，你看亮了。哦，亮的是代表可以操控是吧？原来如此。OK， 那我们可以出去了。高级。哇，还有手电哇！好高级哦。密码，找密码是吗？这边有密码吗？哦，上面有个 code， 337下去，3748。这游戏才算是正式开始了，是吧？有解谜要素了，之前都是新手教程。哦，你看这里，那边那个电梯应该很重要。我知道我们得往上走。OK。下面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好吓人啊！都是那些小机器人吗？会掉下去吗？外界。哦，感觉我去过那里。你是从那边来的吗？不是。我答应过某人我会去那儿。我答应的是谁？
他以前的主人吧。壁画就是根据这张明信片画的，拿走吧，收集品吧，应该是。OK， 收集品给。为什么我会有这些记忆？他们是从哪里来的？继续前进吧。有没有可能这个机器人以前是人类啊？哦，果然是收集品。我是说，这个机器人不会以前是人类吧？然后被人上传了意识到网络里面，成了机器人，然后但是自己不记得自己是人类了。安全区，那边就是有人的喽。这安全区中间怎么会有那个小怪啊？好吓人，这些东西。吓到我了，上不来吧？这边的有东西可以捡吗？我要过来探个险。没有哎。没有东西捡吗？白白的打了，这没东西捡啊！那这个安全区也没多安全吗？哦，有人哦，不是人，机器人。贫民窟。胆子这么小吗？跑了竟然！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啊？他为什么怕猫啊？而且这些机器人感觉好像人哦。看把他们吓的。这不会是守卫吧？还真是守卫啊！怎么还给我打一架？哇哦！哈？感觉这是守卫耶。我感觉我过去他会打我。
Hello， 相遇。哎，说什么啊？他们似乎有自己的语言。你不是军客，猫不可言。你不是军客啊，我们对你的这类生物不熟悉。只要你不吃掉谁，我们的村子就欢迎你。哦，他以为是我们是那个刚刚吃我们的那个玩意儿啊，那个东西叫军客。他不知道猫这种东西是吧？不是你们是这个设定有点怪吧？就是他们是机器人，照理来说他们的那个知识储备应该是还 OK 的吧？怎么可能是连猫都不认识啊？很奇怪。你看起来很迷茫，需要什么吗？展示物品。哦，是外界的照片，荒谬。这部电梯无法运行。大家都知道离开这里是不可能的，外界就例外。但他们现在都不在了，只剩默默。默默就是他们是吧？机器人。你想的话可以试着跟他谈谈，但他已经放弃离开，这样才是最好的。他住在有橘色霓虹灯的建筑高层。哦。OK， 主线任务开启。守卫告诉我们去和默默谈谈他的那个大顶层是吧？先抓腿，抓腿，抓腿。这些是睡着了吗？吓了我们一大跳，我们以为你是军客。你真以为能乘上电梯吗？我明天就374岁了，从没见到维尔运转过。374岁，这个睡着了不理我。哦，他们有名字了，相遇之后就能看到他们的名字了。在古老的故事里，恒星发出的自然光落到我们脚边啊，太阳喽！这种光给我们的祖先带来了温暖和富足，帮助他们成长。说的是太阳吧？古老的恒星。我们那些柔软的祖先早已消逝，给我们留下这座城市，我们的家园就是他们的遗产。哦，人类没了，人类没了，灭绝了，是因为太阳没了吗？为什么要去上面？那里什么都没有。我想默默有一张和这类似的照片，你给他看了吗？哦，他也有明信片。请不要在我冥想时用奇怪的图像打扰我。你还会冥想？你不是个机器人吗？只有我们的祖先可以分辨这些颜色，据说他们曾主导这个世界。人类是吧？人类没了，灭绝了。Hello， 我负责照顾植物，人类对他们做了很多改良，现在他们只需要极少量的关照。哦，我只浇一点点水，看他们长得多大，这是不得了的技术。外界为什么要费劲去找？我们在这里就很好了。好吧。安于现状也是一种选择。我怎么有种感觉，把它推到这个桶里面是个成就啊？
查看什么东西这是？你好，我是集市商人。你给我些东西，我就给你些东西作为交换，就这么简单，一物一物啊。这是古代遗物，是我们祖先聪明才智的证明。需要支付3罐能量饮料，不能再便宜了，还要买卖呀？我哪有钱？集市，不是你们。电缆，超灵清洁剂，没有。乐谱，能量饮料，我啥都没有，能偷走吗？把东西都给它砸了。这是收废品了吗？很幸运能有这么多东西帮我们抵御军客。贫民窟面临各种威胁，关键是做好准备。有时我们也会看到类似的假照片，关于外界之类的，大概是美好的愿望吧。看看这些藏在垃圾里的宝石，这是天上掉馅饼，大风刮来钱呢。写的什么破烂宝石还行，感觉应该是宝贝吧？宝石是有点说不通了，对吧？你看天上掉下来的宝贝，哦，我过不去。接着要拿钱换，没有钱呢。走吧。那这店都开了吗？是吗？等于说，Neko 植物在黑暗中生长，无需阳光也能让你享受自然，这么高级。直接免掉了光合作用。哦，可以上去，但是我们还是先把下面走完吧，把下面都逛一遍再上去。还能睡觉？我以为要挠沙发呢。哦，果然还是要挠啊，挠，用力挠。你总能遇上怪事，老兄。我不敢离开村子，太危险了，而且只有守卫能打开这道门。我把它留在街上，第2天就被军客吃个精光，太疯了，对吧？他们什么都吃。蹭，我蹭，我蹭。军客到底是什么玩意儿？门锁着打开。明明是机器人，为什么还要穿衣服？机器人，怪了。这里可以从后面溜进去吗？哦，可以。抓！只能留记号的都留下。
能砸的都给他砸了。哦，捡到乐谱了，所以果然是有收集品的，对吧？这是住在上面2层的人看的报纸，虽然是数年前的报纸，但也值得一看。还有什么地方可以抓的？他们真的会吃这个吗？他们原本的设计中没有消化系统，可能在模仿人类的过程中进化了。你觉得我该试试吗？我不愿对他们的做法没礼貌。哦。刚刚那个球呢？真的不愧是猫啊，到处能跑。你是新来的，我能为你做什么呢？哦，这张外界的照片真不错。猫猫非常相信这个传说，你应该给他看看。他的公寓在很高的地方，找到橘色霓虹灯就能找到他。OK。不懂乐谱，哎，醒醒！不是你，为什么机器人也会喝醉啊？真的不知道从何吐槽起了。需要什么？月度优秀员工，就只有一个员工而已啊，还漏雨，真绝了。这个地方还蛮大的。你确实有点像军客，至少从远处看是这样。他们的外形和声音都很可爱，但千万别上当，那些家伙能嚼烂金属，非常可怕。要不然到底是那个东西，那些东西造出来是不是用来清理垃圾的呀？对吧？本来是用来清理垃圾的，结果泛滥了，就变得很恐怖了。那些家伙最好不要再弄掉油漆桶，不然 Cosma 会很生气的。有些人试图找到这座城市的出口，但并不顺利。全给他砸了。我挠。在屋顶玩油漆桶的捣蛋鬼，是不是有你呀？把油区拿远点，我受够了为你们烂摊子清理门廊了。啊，是我没错，是我把那个油漆桶砸下去的。还记得我们之前那个砸的油漆桶吗？交易人超龄洗衣祖母服装编程。
寻求乐谱，我想弹吉他制造点氛围，找到人请带来给我。我住在电梯旁。哦，我刚刚有找到乐谱，啊，到时候可以给他。回忆。安息吧，人类。人类是这里的第一批居住者，看来他们现在都死了。你觉得死是什么感觉？我知道这句话由我问很傻，但他们真的安息了吗？我死的时候会安息吗？我不知道 AI 死亡会是什么感觉。抱歉，我们想破坏气氛，走吧。嚯！哎呦！乱按竟然还能捡到东西，捡到东西啊！狗屎运！什么声音啊？有点诡异啊，这。祖母服装。我喜欢编织，到现在我已经织了418英里长的围巾，这让我有点事儿干。如果你能给我一些电缆，我可以给你织一件斗篷。你启发了我，但是这附近要找到合适的材料很难。我可以买。所以机器人也是猫奴是吗？绝了！这是我来的路吗？好像也有点不一样。哇，厉害了！有8张乐谱，我们才找到2张。也许没什么。什么东西啊？他说什么？他想起了什么？也许没什么。这还是个世家嘞，大家庭。把东西踩烂才是我主要的要干的事啊，全给它踩了。哦，乐谱。音乐倒蛮好听的哦。这又是哪里的？奇怪的笔记上面有符号，这似乎属于一个叫做 Clementine 的家伙。Clementine 想起了行尸走肉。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，我们努力在收发器还能工作时联系到上层，他们都在一个叫中城的地方，那里很显然有某种压迫性的势力掌控。我之前和默默谈过，他那个眼神，我能看出他的意思，他不会跟我们走。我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，但之后或许会有用。我们应该去找守卫，跟我们说那位默默。
所以说他们是在，这有点像宠梦的设定啊，是吧？他们在一个专门放堆垃圾的贫民区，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富人居住的中城，中城上面还有一个上城，是吧？等级分明，也是这种感觉。看到没？他们叫那个人笑着往上看啊，很真实。猫奴是这样的，总以为猫是对你叫，其实它只是随便叫一叫。自我感觉太良好了。这是哪里？哇，这个城真的大呀！这上面还有一个死人呢，惊了。算是机器人。这个可怜的家伙似乎也想去上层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中城在上方，远离所有贫民窟的垃圾和疾病。即使是在危难时刻，人类也只会划分为各个社会阶层。当时很多贫民窟的人都愿意不惜一切往上爬，显然机器人也模仿了这种行为。那确实很像宠梦的设定，都已经是接近于世界末日了，是吧？然后依然是等级分明。怎么下去呢？可以换电缆吗？超龄清洁剂，好吧。那暂时我没有超龄清洁剂，我得去弄超龄，对，想办法先做任务，拿了超龄清洁剂是吧？然后再用超龄清洁剂去跟他换那玩意儿。这个坏掉了。哇，这个地图真的蛮厉害的，说实话。这么大一块呢！哎，又有新人了，过去跟他打个招呼。他的头不一样哎，他脑袋不是显示器，他的脑袋好像是个照相机。Hello， 请不要去打扰 Vapora， 他很笨拙。我可以把他油漆桶都给他丢下去吗？有没有可能我去打扰他，然后那个东西就掉下去了？那怎么过去啊？这边走。下面我们去过吗？这没有。下面呢？哇，这个城市真的大呀 ！Hello， 我们打扰他，好，喵。哎，哈哈哈哈哈！快出来骂人！生气了，笑死了！都怪你啊，不怪我是。怎么那么笨呢？哎呀！
笑死！这样我们可以进那个房间了，是吧？哎，真不愧是我。那东西能捡吗？那感觉像是可以过去捡东西一样的，看那个地方。那怎么过去呢？从这可以爬上去吗？想办法上去。不是你们俩怎么不干活了？愣着干嘛呀？说实话，可以探索的地方真是有点多。哦，真可怜！我又在清理我店外的门廊，不许在我店上面胡闹！啊，对，骂他们，骂他们，过分！哎，拿到了超灵清洁剂 ，nice。我以为是要我花钱买的，原来是这样。这奖杯什么意思？到处跳就可以了。还有什么可以捡的吗？这里收集的有吗？好像没有什么可收集的，是不是可以走了？好生气，好生气！感觉这边来过吗？没事了，你可以离开了。守卫说不是军客。什么东西啊？他跟谁说话？什么声音啊？好吓人啊！哦，他要电缆是吧？我得去先把电缆换出来。哎，等一下，这是不是可以再按出一瓶饮料？哦 ，nice， 这样又可以换到另外一个东西了。真不愧是我。下面有东西吧？下面看一眼，好像是个新人呢。他在看电视。所以，如果今天是昨天的明天，明天就是昨天的今天，对吧？时间真是奇怪，在说什么呢？我们不会像柔软的祖先一样变老，我们被永远困在这里。
他们都在这个区的上层，或许可以和默默聊聊这个话题。所以还是得去找那个默默，那个默默应该是最主要的任务了。公告：寻找能监视安全区南入口的人，报酬为每日2品托油，请联系守卫。这是我们之前绕过来的地方是吗？看一下。啊，对，没错。这个地图设计的真的蛮好的，彼此都相连，然后很多地方可以互相串来串去，把这个猫的这个特点做得很好。哎，是你啊！你看起来又怪又小，但有点名堂在身上。我有一种抚摸你的冲动，但我不会去摸的，因为我不了解其中缘由。摸吧，不要钱。所以有人确实是去了外面，是吗？抓！这就是为什么不能买皮沙发的理由啊！家里养猫再买皮沙发，你就知道多痛苦的这件事情。这个人确实不喜欢猫啊，叫他的表情都不变的，冷漠、无情。这是可以直接下去的。哦，那边有个躺着的家伙。这边有什么东西可以捡吗？观察一下。全给他砸了，对，全给他砸了啊！那些光形中的圆圈真好看，但我还是希望有一天能看到真正的天空。这相当于存档吗？看起来还挺好看的。